咳嗽怎么办？5种食疗助你缓解。咳嗽是日常生活中常见的症状，可能由多种原因引起，如感冒、过敏、环境刺激等。为了缓解咳嗽的困扰，除了药物治疗，食疗也是一种有效且温和的方法。以下是5种常见的止咳食疗，既美味又有助于缓解咳嗽。1. 雪梨炖冰糖。雪梨炖冰糖是一种传统的止咳食疗，制作简单，口感甜美，尤其适合在干燥季节或咳嗽时食用。以下是详细的制作方法和其功效介绍。原料：雪梨2个，冰糖适量，水适量，步骤1：洗净雪梨。首先将雪梨彻底洗净，去掉表皮的污垢和杂质。2. 去核切块，将雪梨纵向切开，去掉中间的核，然后再将雪梨切成适中的块状，这样既方便炖煮，也有助于雪梨的有效成分充分释放。3. 准备炖盅，将切好的雪梨块放入炖盅中，加入适量的冰糖，冰糖的量可以根据个人口味适当调整。4. 加水炖煮，在炖盅中加入适量的水，水量以刚好覆盖雪梨块为宜，然后将炖盅放入蒸锅中隔水炖煮，一般炖煮时间为1到2小时，具体时间可以根据个人喜好调整。炖的时间越长，雪梨越软糯，汤汁也越浓郁。5. 完成与享用，炖煮好后取出炖盅，稍微冷却后即可食用，可以连雪梨和汤一起食用，口感甜润，非常适合秋冬季节享用。功效：1. 润肺止咳。雪梨性凉，具有润肺清热的功效，对于燥热引起的咳嗽有较好的缓解作用。冰糖也有润肺止咳的效果，两者搭配效果更佳。2. 生津止渴。雪梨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维生素，能生津止渴，缓解口干舌燥等症状。3. 滋阴润燥。对于因秋冬季节干燥引起的喉咙干痒、咳嗽等症状，雪梨炖冰糖是一种很好的食疗选择。雪梨炖冰糖不仅美味，而且具有很好的食疗功效。通过简单的制作步骤，就能在家享受到这道润肺止咳的甜品，非常适合家庭日常保健使用。2. 萝卜蜂蜜水。萝卜蜂蜜水是一种简单易做且有效的止咳食疗，特别适用于因上火或寒冷引起的咳嗽。以下是详细的制作方法和功效介绍。原料：白萝卜1个，蜂蜜适量，水适量。步骤1：准备白萝卜。首先将白萝卜洗净，去掉表皮的泥土和杂质，可以选择不削皮，因为萝卜皮也有一定的药用价值，但必须清洗干净。2. 切片，将白萝卜切成薄片，厚度约为3到5毫米，这样可以确保萝卜在煮沸时有效成分能够充分释放。3. 煮水，将切好的萝卜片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水量，以刚好每锅萝卜片为宜。开大火煮沸后，转小火继续煮10到15分钟，直到萝卜片变软水，呈现出淡淡的黄色。4. 加入蜂蜜，煮好后将锅离火，稍微冷却至温热状态时，大约50摄氏度以下，加入适量的蜂蜜，搅拌均匀。切忌在水过热时加入蜂蜜，以免破坏蜂蜜的营养成分。5. 完成与享用，将萝卜蜂蜜水倒入杯中，可以直接饮用萝卜水，也可以吃萝卜片。每日饮用1到2次，连续几天，有助于缓解咳嗽。功效：1. 清热解毒。白萝卜性凉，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能够有效缓解因内热或上火引起的咳嗽。2. 润肺止咳。蜂蜜性平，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它能够滋润呼吸道，减少咳嗽频率，并且其天然的甜味能够缓解喉咙的不适感。3. 抗菌消炎。蜂蜜含有多种酶和抗菌成分，有助于缓解喉咙发炎和杀菌，进一步减轻咳嗽症状。4. 增强免疫力。萝卜富含维生素 C 和多种矿物质，有助于增强人体免疫力，提高身体对抗感染的能力。注意事项：蜂蜜不可过量。蜂蜜虽然有很好的滋润作用，但不宜过量，尤其是糖尿病患者应慎用。适宜人群：此食疗适用于一般因上火、感冒等引起的咳嗽，但对寒咳、受寒引起的咳嗽同样有效。饮用温度：确保饮用温度适宜，不要太烫，以免刺激喉咙。萝卜蜂蜜水是一种简单经济且有效的止咳方法，通过合理搭配白萝卜和蜂蜜，不仅可以缓解咳嗽，还能为身体提供多种营养，有助于提升整体健康。3. 川贝炖雪梨。川贝炖雪梨是一种传统的中药食疗方法，常用于缓解有痰的咳嗽，其制作简单，效果显著，特别适合在秋冬季节食用。以下是详细的制作方法和功效介绍。原料：川贝母适量约10克，雪梨2个，冰糖
适量水适量。步骤1：准备川贝母，将川贝母清洗干净，晾干后用盐钵或其他工具将其打碎成细末，以便在炖煮过程中更好的释放药效。2: 处理雪梨，将雪梨洗净去皮去核，然后切成适中的块状。切块大小可以根据个人喜好，但不宜太小，以免炖煮时过于软烂。3: 炖盅准备，将切好的雪梨块和打碎的川贝母放入炖盅中，加入适量的冰糖，冰糖的量可以根据个人口味调节。4: 加水炖煮，向炖盅中加入适量的水，水量以刚好没过雪梨块为宜，将炖盅放入蒸锅中隔水炖煮。通常炖煮时间为2小时左右，炖的时间越长，雪梨越软，川贝母的药效也更易释放。5: 完成与享用，炖煮好后将炖盅取出，稍微冷却后即可食用，可以连雪梨和汤一起食用，味道清甜，具有润肺止咳的效果。功效1: 清热化痰，川贝母具有清热化痰的作用，能够有效缓解咳嗽痰多的症状，其性微寒，适用于热性咳嗽。2: 润肺止咳，雪梨性凉，能够润肺清热，对因燥热引起的咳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，与川贝母搭配效果更佳。3: 生津止渴，雪梨富含水分和维生素，能够生津止渴，缓解口干舌燥等症状，有助于滋润呼吸道。4: 滋阴润燥，对于因秋冬季节干燥引起的喉咙干痒、咳嗽等症状，川贝炖雪梨是一种很好的食疗选择。注意事项1: 川贝母用量，川贝母具有一定的药性，用量不宜过多，一般10克左右即可，具体可根据个人体质和病情适量调整。2: 适宜人群，此食疗适用于因热性体质或燥热引起的咳嗽、痰多等症状，但对于寒性咳嗽不宜使用，需谨慎选择。3: 饮用频率，此食疗可每日或隔日食用1次，连续几天效果较佳，但不宜长期大量食用。4: 特殊人群，孕妇、糖尿病患者等特殊人群在使用前应咨询医生，以免不适。川贝炖雪梨是一种传统而有效的止咳化痰食疗，特别适合秋冬季节或干燥环境中使用。通过合理搭配川贝母和雪梨，不仅能够缓解咳嗽痰多的症状，还能滋润肺部，提升整体健康水平。4: 姜汤红糖水，姜汤红糖水是一种传统的食疗方法，常用于缓解因受寒引起的咳嗽。这道饮品制作简单，效果显著，特别适合在寒冷的季节或寒咳时饮用。以下是详细的制作方法和功效介绍。原料：生姜适量约20克，红糖适量约30克，水适量。步骤1: 准备生姜，将生姜洗净去皮后切成薄片，姜片切得越薄，煮沸时姜的有效成分越容易释放。2: 煮姜汤，将切好的姜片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水，水量约为2碗左右，开大火煮沸后转小火继续煮10到15分钟，直到姜汤的味道浓郁。3: 加入红糖，煮好姜汤后，将锅里火稍微冷却至温热状态时，加入适量的红糖，搅拌至红糖完全溶解，切忌在水过热时加入红糖，以免破坏红糖的营养成分。4: 完成与享用，将姜汤红糖水倒入杯中，可以趁热饮用，每日饮用1到2次，连续几天有助于缓解寒咳。功效1: 温中散寒，生姜性温，具有温中散寒的作用，能够有效缓解因受寒引起的咳嗽。生姜还能促进血液循环，提高体温，有助于驱散体内的寒气。2: 润肺止咳，红糖具有润肺止咳的效果，能够缓解因寒冷引起的喉咙不适和咳嗽。红糖还富含铁和多种矿物质，能够补充体力，提高免疫力。3: 缓解痛经，生姜和红糖的温热效果还可以缓解女性经期的痛经症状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减轻疼痛。4: 增强体质，生姜和红糖的搭配能够增强体质，提高身体的抵抗力，特别适合在寒冷季节使用。注意事项1: 生姜用量，生姜具有一定的刺激性，用量不宜过多，一般20克左右即可，具体可根据个人体质和口味适量调整。2: 适宜人群，此食疗适用于因受寒引起的咳嗽、感冒、腹痛等症状，但对于热性体质或上火者不宜使用，需谨慎选择。3: 饮用频率，此食疗可每日或隔日饮用1次，连续几天效果较佳，但不宜长期大量饮用。4: 特殊人群，孕妇、糖尿病患者等特殊
人群在使用前应咨询医生，以免不适。姜汤红糖水是一种传统且有效的温中散寒食疗，特别适合寒冷季节或因受寒引起的咳嗽症状。通过合理搭配生姜和红糖，不仅能够缓解寒咳，还能提升体质，改善整体健康状态。百合银耳羹。百合银耳羹是一种传统的滋补甜品，具有滋阴润肺、止咳化痰的功效，特别适合在干燥的季节或有咳嗽症状时食用。以下是详细的制作方法和功效介绍。原料：干银耳1朵，干百合适量约20克，冰糖适量，水适量。步骤：1. 银耳泡发，将干银耳放入清水中浸泡约1到2小时，直到银耳完全泡发，呈现出柔软的状态。泡发后去掉银耳的硬蒂部分，然后将银耳撕成小朵。2. 百合泡发，将干百合放入清水中浸泡约30分钟，使其变软。新鲜百合也可以直接使用，不需浸泡。3. 煮银耳，将泡发好的银耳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水量约为银耳体积的3到4倍。开大火煮沸后，转小火继续煮约30分钟，直到银耳变得软糯，汤汁变得浓稠。4. 加入百合，在银耳煮至软糯后，加入泡发好的百合，继续用小火煮约20分钟，使百合与银耳充分融合。5. 加入冰糖，待百合和银耳煮得足够软糯后，加入适量的冰糖，搅拌至冰糖完全溶解，继续煮5到10分钟，直至汤羹呈现出透明状，味道甜美。6. 完成与享用。煮好后，将百合银耳羹稍微冷却后即可食用，可以热食或冷藏后食用，每日1到2次，连续几天，有助于缓解咳嗽和滋润肺部。功效：1. 滋阴润肺。银耳和百合都具有滋阴润肺的功效，能够有效缓解因干燥或燥热引起的咳嗽、喉咙干痒等症状。2. 止咳化痰。百合有清热润燥、润肺止咳的作用，而银耳则有养阴生津、润肺化痰的功效，两者搭配能够更好地缓解咳嗽和痰多的症状。3. 增强免疫力。银耳富含多种氨基酸和多糖，能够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升抵抗力。百合也含有丰富的营养成分，有助于提高身体健康水平。4. 美容养颜。银耳和百合都是滋补佳品，具有良好的美容养颜效果，能够滋润肌肤，改善皮肤干燥。注意事项：1. 银耳泡发时间。银耳需要充分泡发，以确保煮熟后口感软糯，同时要注意去掉硬蒂部分，以免影响口感。2. 适宜人群。此食疗适用于一般的干咳、阴虚咳嗽、肺燥咳嗽等症状，但对于湿痰咳嗽、寒咳不宜使用，需谨慎选择。3. 饮用频率。此食疗可每日或隔日食用1次，连续几天效果较佳，但不宜长期大量食用。4. 特殊人群。糖尿病患者应控制冰糖的使用量，或选择其他替代品。孕妇在使用前应咨询医生，以确保安全。百合银耳羹是一种传统且有效的滋阴润肺、止咳化痰的食疗，特别适合在秋冬季节或干燥环境中使用。通过合理搭配百合和银耳，不仅能够缓解咳嗽，还能滋养身体，提高整体健康水平。食疗是缓解咳嗽的自然方法，通过食用具有润肺止咳、清热化痰等功效的食材，可以在不依赖药物的情况下改善症状。雪梨炖冰糖萝卜、蜂蜜水、川贝炖雪梨、姜汤红糖水以及百合银耳羹等食疗方法，既简单易做又美味健康。它们不仅能有效缓解咳嗽，还能滋润身体，增强免疫力。在日常生活中适当选择和使用这些食疗方法，有助于预防和缓解咳嗽，提高整体健康水平。然而，若咳嗽症状严重或持续不缓解，仍需及时就医，确保健康无虞。健康保健和食疗。健康是我们生活中最宝贵的财富，它涵盖了身体健康、心理健康和情感健康3个方面。为了维护健康，我们需要关注的不仅仅是身体上的不适，还要注重心理和情感的平衡。保健是我们保持健康的重要手段，良好的作息习惯、适当的锻炼、科学的饮食都是保健的关键。同时，保持良好的心态，学会排解压力也是保健的重要方法。食疗是古人留给我们的养生智慧，通过合理搭配食材，我们可以调理身体，提高免疫力，预防疾病。让我们一起学会挑选健康的食物，美味与健康同行。让我们一起踏上这健康保健与食疗的路程吧。